欢迎收看1月8号的财经 Espresso。晚上好，我是威敏。美伊武装冲突升级，伊朗对美国军事基地发射10多枚的导弹进行报复行动，使中东地缘政局急速恶化。加上隔夜美股收低，今天亚太区主要股市全线下滑，马股也大受冲击，急挫21.94点，以1589.01点挂收。汇率方面，由于地缘政局恶化，使美元成为了避风港，所以马币兑换美元汇率走贬至4.10000级。接下来有请 Black and White 单元。首先来关注在国内竞争激烈的汽车业市场。今天第二国产车率先推出新款轿车，宣布润饰款贝扎面世。和旧款相比，新贝扎外形和内装都做出了升级，安全设备也获得了提升。此外，润饰款贝扎也从原本的5款简化至4款。虽然最大的对手选择降低产品售价，但是博罗多尔呢却逆向而行，最新产品的售价不降反起，介于34580至49980令吉之间，比旧型号略涨1000至3000令吉。而管理层预计，这款继 MyV 和 ASIA 之后最畅销的车款，每月呢可以售出4000辆。接下来是 FGB 控股的消息。FGB 主席纳杜维拉·阿兹哈·阿杜哈密在第三封致股东书中说，公司最糟糕的情况已经过去了，目前正踏在全新和更好的正确道路上面。不过他认为子公司大马糖厂依旧面对挑战。在这封呢长达7页的信中，他也提及公司仍需要努力合理化人力成本，计划未来3年内每年降低10%的人力成本。截至2019年9月， FGB 控股裁减了8.5%的人手，雇员人数已经从18742人降至17146人。最后是政府税收的最新进展。昨天在厕所滑倒而造成左手脱臼的财政部长林冠英今天说，政府预期今年将可以征收1551令吉的税收，比2019年的1471令吉目标高了5%。不过他补充，去年内陆税收局的征税率为1450亿8000万令吉，这比政府设定的目标少了20亿令吉。财长说，税收局将采取更温和、更友善的征税手法，因为政府认为和纳税人接触将是最好的征税方式。那么今天的财经到此结束，感谢您收看。